接着看这个因公有贵吧。上一次是过了一个序章啊，现在就是来到了正片了。さて、どうすっかな。感谢卡雷。不行，现在一听到奶奶金奶就满脑子奶奶奶奶。好家伙！思考一下啊，这不是思考一下，这引用。苹果 juice 的苹果汁，ガキの頃叫黑 C。よくなっちゃんと一緒に飲んだもんだぜ。他常和小奈一起喝。哟，你是谁呀？探しましたよ。またここにいたんですね。暇でいいな、お前。你可真美啊，这么闲。神谷さんがホームズで、ワトソンは私。华生则是我。香叶会里花，你是什么？你是哪根葱啊？他的意思就是说他是我的助手，啊，他是这个因公有贵的助手，叫会里花。今日も事件解決に向けて、どういうふうに捜査を始めます？现在因公有贵是替这个特务机关干活，要怎么开始搜查呢？就从你的身上开始搜查吧，把衣服脱。算了，我先思考一下啊。なっちゃんの聞き込み中に知り合った女だ。気に入られちまったのかよく私に絡んで。哈哈，不知道是不是被喜欢上了，这么自然的吗？性别这么不卡的吗？不过他也是啊，这个因公有贵，一副那种不良少年那种感觉。ガンつけてもビビりやしね。即使我狠狠地瞪他，他也不为所动，没准人家就喜欢这一口。おかしなやつだ。你怎么能就是一定就觉得别人是不喜欢别人啊、不喜欢你瞪呢？幼馴染のなっちゃん、中学で半分通たった一人の。冷蔵庫やテレビあの会啊，这边已经思考过。情報特務機構とかって政府名下间谍组织，情报特务机关。私からすりゃどっちも都不是什么好鸟，那就应该是这个可以跟他说。南さんが失踪して何日も経ちますものね。先生が言うような病気でも噂にあるような家きっと何か。这边我们当时是猜测说这是奶奶金奶，可能是跟那个 BJ 穿越去了。禁煙中で落ち着かねえんだよ。再戒煙还行。どうします？なんて。私推理小説大好き探偵なんて憧れてたんです。他们自我陶醉起来了，突然开始。こっちは遊び。まあそう言わず、私は有能な助手。他是很能干的助手。好，你让我看看你多能干。になれるよ。頑張ります。啊，这也不能干呀！走，他好像就没话说了，那就应该越过他了，应该是。我就这么走了，合适吗？こんな場所を独り占めしてたんですね。そう。啊，他应该是在跟着我，我直接走。可以继续留在天台和一年级的走廊，走廊看看喽。哦，这边可以有辅导中工可以思考，但是不是已经思考过了吗？哦，应该是这个特务机关可以重新思考，但是也是一样的，但它是绿色的，这个绿色的话是不是可能跟别的人可以互动啊？看看这个一年 C 班。哦，这边相当于我们在查班级嘛，那这个呢？他在说什么？说是一个手帕。啊，这个，哎，这不是那个药师四会吗？这个因公有贵走路的姿势好大爷呀！你们发现没有？他就这么走，如果不跑的话，他就这样挺着胸走，跑起来还好。南夏の、そうね。休む前、あいつに何か変わった様子とかな？急に言われても、そういえば休憩時間は。他冲去活动室了，好家伙！授業中落ち着かない感じ。陸上部の。好，那应该就是跟 BJ 走了。还能再说？他に気づいたこと。そう、随分熱心に。奋笔疾书的记了笔记，但记得好像不是上课的内容，记得是自己的名字怎么写，是吧？奶奶今天自己也纳闷了，哎，我到底叫什么来着？什么奶？什么奶？なんていい。记笔记。なっちゃ熱心に何か書いていた。失踪に関係があるんだろうか。休み時間にまでぶなっちゃんは。啊？
去活动室还能干嘛？肯定活动去了呗。这个地方一直是绿的，但是一直这个思考不掉。啊，这边就重复对话了。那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这两个人还不认识，所以他的头上的名字还叫什么？一年 C 班学生是吧？好家伙！好，还可以跟他说特务机关的事儿。こいつファイルで見た監視対象だ。哦，是监视对象。確か全然普通。之前也有这个观众说啊，说是他是姓药师寺啊，不是姓药师，纠正了一下。那我还能跟他思考吗？这个，まだな。不能在他身上使了。哦，这不是东版五百里吗？何か。いや、こいつファイルで見た監視対象だ。富裕さ、隣にこいつ如月富美だ。ちょっといいかな。问他什么呢？问这个。あんた、南夏野の家に行ってんだろ？あれから何か。そうか。他直接摇头，你不跟我说句话的吗？你。あのさ、何ですか？もしかしそのかスケバンでしょ？襟のとこにカミソリ隠せ。衣领下面藏着剃刀那是。啊，想象力真丰丰富啊。生で見た。不愧是 UP 主。お前の友達大丈夫？你脸红什么了？那东版五百里动不动就把脸红。何ですか？没了，没互动了。门呢？门好像也不行。可以前往活动中心去。好，我们让他这个华生留在这儿。陸上部の子だな。これでも2年生で。好，他是二年级。是队长。好，就你是队长啊？那你知道这个奶奶去哪儿了吗？部活休みがちだったけど、病気なんだって？そんな感じに見えて。元気だったけどね。ねえマネージャー。そうです。啊，还有经理人，他是叫经理人吗？我没看错。啊，经理人，啊，你是队长人，他是经理人，那我可以跟经理人聊一聊吗？南さんが部活休んだりし始めた。早退请假。何の話？北校舎のぼや騒ぎ。北校舍的小火灾事件。そういえばあった。北校舍发生了小火灾。所以说，因公由贵这边的线就有点像侦探剧了，是吧？变成侦探剧了。北校舍的小火灾是干嘛的呀？そうだっけ。有人放火。啊，说是有人在校舍里放了火，啊，这不对吧？是谁要陷害我？这边还是一样，思考一下。有什么联系呢？我也不知道有什么联系呢。你问啊，我可以跟他说一下。你什么都不，废物，走了。好，田径部成员。就是说他不成，但是他很圆，是吧？南夏の同じ部学校休む前に何か変わったことはなかったか。何かって言われ夏の部活休んでたけど部室には来てたのよね。啊，虽然不来活动，但是却来活动室。何しに？啊，何か取りに来てたみたいだ。何か？你就把 DJ 拿走了呗。箱みたいなもの。部室。そうよ。啊，可以思考一下盒子。部員が言うには。なっちゃんが取りに来ていた。外面这个小伙子。北校舎でぼやがあったの、知ってる？いえ。直接就没听说过就完事了。还在这条直线里，那怎么办呢？等会儿这个跑步姿势，好家伙，不愧是你，我只能说。我现在暂时留在这里，还能回去啊？问问了再。今回人物像が見えてき。悪いやつ。这个今回の事件人物像啊，我知道了，这次的嫌疑人一定是一个嫌疑人啊！他这个推理非常有道理，我无法反驳他。どうも。啊，这边的人都没有互动了，那他真的要回去了？そうです。已经没有可以互动的东西了，那只能回去了。弹幕说一定是一个嫌疑人，可爱心。好，新剧情哦。好，这不是念二吗？叹了口气走了，什么意思吗？
那我觉得会被阴公油贵怀疑啊。何か。いや、確かファイルで見る冬。这边似乎是 bug 了，然后我们又可以对他触发一遍这个特务机关的事。你知不知道小火灾的事啊？然后对他互动不了。哎，他这边显示是可以叉子，就是可以有思考，但是我现在却没有思考东西，我怀疑是有 bug。刚才这个盒子产生了一个那个条线，但是瞬间消失了。哦，是小伙子可以跟他说，然后又是什么都不知道。这边是 bug， 应该是 bug。 我们去追那个念二吧。上天台，听着像是要去跳楼。游戏名字叫做13机兵防卫圈，然后每一次直播都会有录播在那个投稿里面，是以合集的形式啊，可以点那个合集去看原来的这个内容。你看我每到一个新场景都可以跟他聊一下这个小伙子的事，然后他就告诉我他什么都不知道。我们也是执着啊，每次问一下怕他说谎是吧。你真的不知道吗？啊，真的不知道。你真的不知道吗？我真的不知道。你怎么在这儿啊？不良少女和不良少年的碰撞啊，我在这儿不行吗？就好像那种啊，我丑啊，怎么你丑啥，丑你咋的。何してんだ？你在干什么？我只是来看手帕干了啊，不是干了没有？哦，是他放的手帕在后面，你们看到吗？那个飘逸的，我还以为是内裤呢。感谢，这个是叫什么呀？宣番外嘛，啊，自动续费的舰长啊，谢谢老板。お前のハンカチか。那个可以留一下私信啊，这个如果是初次上舰的话，可以加入舰长群。啊，看看舰长群里面有什么遗落的福利没有？なんだよ。女子のだと思ったぜ。啊，还以为是娘们儿的。可以跟他聊南奈金乃和小火灾，那我肯定先聊小火灾啊。北校舎でぼや騒ぎがあったそうだな。その原因啊，你知道小火灾是什么小火？是什么这个火灾吗？なんだ。啊，哦，就是怀疑是这个不良少年抽烟然后引发的火灾。弹幕说这是自动续费啊。自动续费不一定是自动续费啊，就是自动续费也可以是第一次。自动续费是138，愣买是198。俺はタバコをやんねえし、燃えたのは女子トイレだ。もっとも火事なんかじゃ。烧起来是女厕，而且这个念二竟然不吸烟啊！没想到他虽然是一个不良少年，他却不吸烟。就好像虽然他跳舞啊，去夜店，但他是个好女孩。ねえって噂だがな。好，那不是什么火灾，那是什么呢？水灾。北校舎の女子トイレで何かがあった。北校舍的女厕所里发生过什么？这个可以问我的华生嘛。华生，你一定知道女厕所里发生了什么对吧。啊，我可以前往女厕，那我先不去啊。去那儿吃饭吗？我还不饿。那叫みなみのことなんだが。今さら恥ずかしがんだよ。ガキの頃から呼んでたろ。ああ、なっちゃんが行方不明になった。ああ、知ってる。俺は。这边念二是怀疑黑衣人啊，但黑衣人其实是在抓那个谁，关智元英。如果他们是一波黑衣人的话。一度廊下で南が追われてんのを見た。なんだ話がメガネ野郎はそん。だが他にも南を探してる怪しい厨房の噂も聞いた。还有个可疑的初中生在找男。どうにもいろいろありすぎ。可疑的初中生在找男。初中生，他们现在不都是高中吗？初中生，谁是初中的人？有初中的吗？我怎么他一下这给我说懵了？是别人的剧情线吗？你看他说，但是我也听说有一个可疑的初中生在找南奈金乃，这可能是别人的剧情。先留意一下。啊？是冬云是初中生吗？就是初中生啊，是冬云在调查吗？可是冬云不是学姐吗？学姐怎么会是初中生？他们不是高中生吗？啊，高中生的学姐是初中生啊，我们各论各的是吧？啊，以后我管你叫哥，你管我叫爸，咱俩各论各的。
那我们就去女厕所吧。哎，还有点小兴奋呢，和女助理一起去女厕所。好，那么问题来了，一个生理性别为女，自我认知为男的女性进入女厕所算不算耍流氓呢？怎么看都不是火灾，像是发生了打斗是吧？破损的马桶，呜呜呜，马桶做错了什么？马桶看不到一丝被摔过的痕迹，就像有熊大闹过一样。熊，等一下，是熊大闹过一样，这里面怎么还有熊出没？是禁止なのに勝手に入っちゃって見つかったら異様に嬉しそうだな。你好像异常开心呢，他可能喜欢熊出没吧。啊，真的好像侦探啊。この犯人は反正一定是对女厕所有着深仇大恨的人，那么一定就是女厕所的清扫人员。犯人像を推理しましょう。好，我们来推理一下犯人的形象吧。好，这个是经典的侦探片里的那个画像啊。是体格像熊一样的保洁大婶。啊，这么客气？不用客气。会有用血写的凶手的名字。啊，他又来推理了啊！别，看过了。那么哎，下意识的摁扫描去了啊，之前玩那个纪元变异玩的，摁了一下 L2， 好像扫描赛博朋克起来，这种遍地狼藉的感觉看来不是一个人闹出来的啊。还有熊二是吧，还有一个光头啊，可恶的臭狗熊，不是啊，使劲蹭到留下来的那种刮痕。那么呢，结果呢，结论是什么呢？搜集完了没有？要找名字吗？难道哦，红色的零件是什么？一个眼镜啊，不好意思，眼镜框和这个胸罩长得有点像。红框眼镜，能不能跟他说一下？你认识这个红框眼镜吗？メガネ割れちゃってますね。そんなのかけてる子いたかな？呀，到时候弹幕有人问说什么啊？眼镜和胸罩哪儿像了？啊，对呀，那我头像和胸罩哪里像了？我头像不是眼睛吗？为什么都说是胸罩？啊，我不理解。監視対象リストに如月兔美だ。啊，是如月兔美吗？竟然，就是兔美是戴一个红眼镜的。可是当时我们见到她的时候，她。也戴着红眼镜啊，应该我印象中，要不就是他有很多红眼镜，那个家里面放着好几个啊，每天戴一个。弹幕说很像啊，哪里像了？啊，不，我又跟他互动起来。那我现在应该就是要去问一下如月兔美了吧？行，走，回去问问他，怎么回事啊？怎么会有你的眼镜啊？弹幕说你要不说我都没发现。好家伙，这回让你发现了，坏了。华生，你要跟上啊，华生。哎，跟丢了。话说为什么一定要开门找啊？这个窗户不是很大吗？啊，它不是透明的吗？应该能直接看呢、啊。可能趴窗户上太怪了吧，左边应该是没有，去右边好。哦，这不是吗？啊，嫌疑人，找到你了，嫌疑人啊，嫌疑人是你的红框眼镜吧？好像和我的眼镜一样啊，好伪装啊。自分のかけてるんですけど。啊，也确实啊，戴着自己的眼镜的。私のじゃないと。你不觉得这不是我的吗？好问题啊，你把我问住了。那你就不能有两副眼镜吗？啊，一个敏锐的侦探应该有这个直觉呀、啊。你去过北校的厕所吧？那里都发生了什么？你应该去过。小伙子。他说他没去过。怎么办呢？
华生，你有什么想法没有？どうした？忘れ物したみたい。取りに行ってきま。他妈！关键时刻临阵脱逃啊！要你有什么用啊？このメガネはこんな特この学校じゃ。私がボヤの。确实，只有你戴这种红框眼镜，所以你有嫌疑。好，他开始问我他的动机是什么了。ごまかしてるわけ。哟，泽渡好像要说什么。なんだ。実はあの日北校舎で。啊！兔美说什么？你竟然卖我？美和子まで何なのよ？だって見たんだもん。哦，泽渡看来很善良哈，这个不想隐瞒真相。なんだって？挚友背刺，泽渡的证言，好家伙！真就侦探游戏啊！待たせちゃって悪かったな。早く美術室に持って行っちゃおう。あれ、松野ちゃん、美和子、部活じゃないの？どこへ？どこというか、ごめん美和子。なんだろう。ん？这个兔美左边的腿袜子是破的，而且有绷带。うさみちゃん。裙子也破了。直接无视了，那这会不会是要么就是不是同一个人，要么就是被夺舍，两种可能我感觉。解释一下吧。但是他坚持说自己没去过。你们怎么回事？哎，东坂五百里来了。どうしたの？伊織ちゃん、あのね。我可以跟他说一下。でもそれおかし、本当に美和ちゃん待ってた。这边相当于就是一笔带过，直接就交代了一下，是吧？就是没有说他们就是互相通信这个场景，但就是东坂五百里直接就知道了。正門の前にずっといたよ。好，五百里提供了兔美这样的不在场证明，他说那一天和兔美一直在校门口，那就说明有两个兔美，不止一个兔美。那我要跟谁说这件事呢？我思考一下。怎么回事？啊，同父同母的亲兄妹，亲姐妹。怎么了？别说一半啊！啊，满身灰尘，很奇怪。挺端庄文静的，我在学校里见过他，但是记不清了，是不是？嗯，这边再一次思考，就进入什么？进入推理世界了吗？这是要？啊、哦，就 to be continued 了。弹幕盲猜钥匙四，是吗？やれやれ。やれやれ可还行。这边我们解锁了兔美的线。我们是要直接玩兔美呢，还是玩南奈金乃呢？我觉得接着把南奈金乃往后推一点好。因为这样我们可以知道南奈金乃到底干嘛去了，对吧？要那个这个兔美可以先放一放。这游戏名字叫13机兵防卫圈。活动时间后。好、哦、这不是队长吗？ Team Captain。どうしたんですか？みなみ。また物質が荒らされてる。それに、啊，不会被队长发现了吧？洗濯カゴだ。見たか？まずい。これはきっと被发现了。犯人の盗撮用カメラだ。学姐，英明啊，学姐！学姐一下就发现了事情的真相。学姐，你发现你就发现好吧，你最好不要在网上又这个发朋友圈啊，又发微博的好吧，这个现在关系比较紧张，你这个注意一下。哎耶，これ私の。啊，这是我的。学姐说什么？你竟然是这样的人，我看错你了，以后你去男更衣室换衣服吧。時計啊，闹钟，他用闹钟。啊，不是吧，这是傻子才会被闹钟敷衍过去，好吧？然后我要怎么才能？然后我要怎么着呢？我只能和 BJ 看一眼，
我思考一下吧。UFO が活動を起こ、学姐就默认了，学姐就接受了。这些应该都看过了。就说 BJ 自己还有一个疾病啊，行啊 BJ， 我之前都没有特别在意这件事情，现在突然想想，这 BJ 自己有一个十七号疾病啊。他什么时候发现的那个阴宫油贵是黑衣人来着？我有点忘了。弹幕说文静端庄，感觉也就要14了吧？嗯，确实。但我感觉这里面女性角色都还蛮文静端庄的，动漫五百里不文静端庄吗？然后我就，好，可以再调查。おっと、秘密情報が丸見えだよ。好，还是把柜子关上。你这里面有什么机密情报？你这每天都柜子都敞开的，既然早都知道了，还机密呢？好，这边我们是可以把这个闹钟收起来，是吧？啊，我给它装起来，装起来。哎呀，这不好意思啊，我这个闹钟啊，它那个太智能了。是啊，你不觉得这个闹钟太大了吗？もしもび、素早く、人だ。然后我就能走了。队长也不怀疑了。行，你就不怕？その格好で帰るの？你就穿，确实啊。啊，走这么着急，连忙逃离现场。队长就不怀疑一下这个男奈金奶他有什么特殊的癖好吗？女的就不能喜欢拍女的吗？啊，女的就不能喜欢看女的吗？所以会不会 BJ 原来是个人，这我就不得而知了。我应该是不能被发现吧，我等他走。你他往这边看了怎么办呢？好，哎，在这里等着我呢是吧？就好像是这边是走不过去，必须会被他撞上啊！啊，回溯了，不是，就是要潜行。那我刚才也潜行了，怎么又被看见了？就是等他转过去是吗？你能转过去吗？哦，这样错开是吧？好，走了，就在那擦肩而过，这人眼神也不咋地啊。好，取出 BJ， 这个应该就是南奈金乃失踪的原因了，我感觉这条线上。今度は。哇，我们可以选择善区，我们从善区一来看一下分支啊。哦呦，就之前我们玩过一次，然后发现了这个阴宫油贵是黑衣人，现在我们还在这个分支之前。来，结果探索了一下，说善区一已经没有疾病了，那二呢？2065年，你看他刚刚说啊，善区二是2065年，对吧？就跟我之前说的那个，就每一个善区的时空是错着的那种设定是吻合的。我现在觉得很有可能啊，说之前我们去过的那个有三足怪兽的地方就是2065年，好像是已经沦陷了吧。善区五1945年，太平洋战争结束的年份，我们可以前往。就这个传送门可能是一个善区之间的空间传送，而并不是一个真正意义上的时间传送。就这个图标只是混淆视听的，就故意给你一个图标让你觉得是时间旅行，实际上并不是时间旅行。すごいすごい。啊，他说好厉害好厉害。あのカビ臭かった急行車がすすごい木の香り、立って間もないんだ。夢みたい。BJ 見てよ、
過去の学校よ。奶奶听起来好开心呀、啊！過去も未来も自由自在。他觉得我们真的能够自由穿梭于过去和未来呢。わかってる。ここでは慎重に行動し、未来が変わってしまったら。如果改变了未来就糟了，确实。时间旅行会担心有时间悖论的问题。40年前ってことは3歳のお父さんが。三岁的爸爸应该正住在奶奶家里。ちらっと見てきたら。好家伙，你要去找你爸玩。ダメよね。わかってる。騎兵、ここにあるの？当一个爸宝女是吧？就是爸爸是宝宝的女孩子。这里有机兵吗？他探测到了无人机的信号。啊，有，是吧？騎兵。啊，没有什么新对话了。有思考吗？没有思考，走了。好，调查。表記は違う。ここが私の教室だ。嗯。就说这个也是学校，只不过是老校舍而已。騎兵。啊，没有互动啦。这边也调查过了，怎么办？哦，往回走。哦，这不是华生啊？这是华生吗？是。这不是香灯连野吗？ゴートさん。時間通りですね。哎，你这么大声会被发现吗？这是这个月的药。啊、你这样很难让人不想多哦。上个月换药了吗？为什么这么问？别骗我，我是知道的。你给我的根本不是避孕药，能通过你的药看到未来才行。但这个不一样，喝下去后会非常痛苦，会想不起梦里看到的事情。你只管喝吧，那样就能完全忘记噩梦。噩梦？不，那是回到原来一无所知的你吧。这个计划已经结束了。嗯，这个香灯说的这个是跟那个起不启动神盾计划有没有关系呢？那就是得救的方法。嗯，这边疑点有点多了啊。彩牙铃上的兵器不行，记不起来了。哎，好多好多信息量太大。学长不可能在40年前，应该是学长的爷爷吧，毕竟都长得一样。我觉得可能就是香灯连野本人。骑兵在彩牙岭。啊，就是那个彩牙岭的兵器。1945年还不是公元，走吧。那啊，还得给他装一下，还挺合理。好，装起来。干嘛？他说这里不是出口，啊、哦，不让我往那边走了。啊、哦，还是告诉我不是出口，行吧，走吧。彩牙岭兵工厂秘密设施。勝手に先に行かないでよ。ここ軍の建物よ。他们是潜入了一个秘密设施里面，有多秘密呢？有多施有多设什么样的设施呢？这是第几世代呀？有人告诉我吗？他胸前好像有六个炮，有点印象不清了。哦，他是传送过来的。恭喜你找到了。这是19号，哎呦，19号是谁开的呀？我早就忘掉了。他在找17号。19号机同伴的疾病，我无法操控他。他们还有认证系统。是吧，拿个印章往腰带上一盖。认证！什么东西死了？哦，就是问他同伴怎么回事，他同伴说死了。好家伙，这么不愧是机器人啊，这么平淡。系统被修改了，绕开主驱大舰的系统。以这个时代的技术是不可能的。洞八洞洞时，就是八点呗。
快走。啊，就溜了。这不是三浦庆太郎吗？唐路博士割据的计划。哦，这个是比智山那边的，就是同一年是吧？有个唐路博士，就那冲野司女装的女儿的父亲。骑兵已然如同我的手足，即便在前线也能毫无障碍地发挥出其实力，但却为何这样就跟龙俊一样了？嗯，龙俊就是比智山啊，是突然不让他用骑兵了吗？所以说三浦也是这个时代的人，似乎是个兵。那么年轻的男孩子在战斗吗？没有思考。啊，左右逢源。我很好奇你是躲到哪儿去的呢？哎，这不是冲野司吗？女装大佬。19番。啊，他在跟机兵打招呼啊。早速見てみるか。見事に迂回経路が生成されて、まさか二人目で成功するとは驚き。第二个人就成功了。すごいぞ。脑内をかき回す。搅动大脑的纳米机械重建探查。你全忍受了下来，而没有发疯吗？有这份数据就能夺取机兵啊，不能磨磨蹭蹭的。唐洛博士差不多该放警卫回来了，按照约定为机兵解除锁定好了。虽然没必要再来这里，不过还是上一个保险吧，留个后门是吗？这个冲野司就是一个程序员，我发现，或者那种天才黑客，不能说黑客了，应该说科学家，因为机兵不是他研究的嘛，说是只能说牛批，竟然还有这么多头发，所以我很怀疑他这个头发其实戴的假发。何よ？你先说，赶紧离开吧。啊，这船回来了是啊，还没船呢。哎，还没船呢。着いたよ。怎么哪儿都是人啊？是不是在跟踪你啊？是谁？哦，是冲野司。データが完成していたとは。博士と交渉したのは正解だったな。設定がいじられ。ここに誰か来たのか。このゲートも危険だな。元のキーに戻しておくか。撤収だ。这边他们刚想传送，冲野司就过来了，然后说把什么东西恢复成原来的设置。那我估计 BJ 可能，你看，他可能要没有权限了，就好像就是这个是一个公用的账号一样，是吧？这个传送门就像一个大家都在玩的账号，然后那个冲野司呢，就是账号的最终管理员，就是绑定的他的手机。他突然有一天发现，哎，我这个号怎么设置怎么来回改？哎，我这个闪现怎么在 F 上？我本来是 D 闪的。哎，我智能施法呢？他好烦，说，哎呀，这个不行，我还是把密码改一下吧。哎，直接这个一个验证码发过来，把密码改了。哎，其他人都不能登了。坏了，你看改了密钥回不去了。啊，破译需要78小时。安全传送点只有这里和机兵。また誰か来た。怎么办呢？把 BJ 先装起来喽，别搁那研究了，快回来。もしも BJ 素早く待機と大丈夫。我好像跟他不在一个啊，必须得站到同一个水平线上才可以互动啊。藏。確かこの辺りだったな。時坂神社。神様でも見たのかな。まさかな。やっと休暇をもらえたというのにすっかり遅くなってしまった。千尋は心配してるだろうな。千寻。千寻应该是森村老师的名字啊，森村千寻。誰だ、隠れているのは。BJ发出声音。待て。君は。啊，命运的相会。
超越时空的邂逅。哎呀，好家伙，不会吧？不会吧？开盘了，开盘了。然后我们就解锁了三浦信太郎。哎呦，越解越多了。我们现在有13个人了嘛，我们可以数一下啊。1、2、3、4、5、6、7、8、9、10、11。啊，只有10个人。所以说还有3个人没有解锁。是这意思吧？越玩越多啊，我操。然后那个南大金奶就。哦，我已经完成了英宫油贵戴红色眼镜的女人，现在我就直接可以解锁。我可以接着玩。那还挺不错的，那我就接着玩。就像是在洗衣机里一样，可爱心。你是知道洗衣机是什么感觉吗？你进过洗衣机，对吧？不然怎么知道是在洗，就像在洗衣机里一样。屁股撞的好痛，谁让你就穿一个小裤衩？前侧方有升降梯。啊，就是你爬上来的那个，好家伙，这就忘了。他们这是应该是借助机兵传送回来了吧？然后你，然后就都是还是之前那些东西，应该都思考过。BJ， 私たち戻ってこれたんだよね。你们不会传送错地儿了吧？1985年。このロボットタイムトラベルまで、さすが宇宙人のテクノロジー。あれ、ミュラ君出てきてないの？他在我们之前离开了这里。也就是说跟三浦商量了一下，把我们传送回来了是吧？そ、まずいんじゃない？MIB にエリア51に送られるよ。送到51区。51区是什么区啊？我就知道91，好像暴露了什么，就是。不知道是什么意思。パトカーとか集め、ビルとか壊しちゃ警察に捕ま。急いで逃げよう。そ、でもこれ。ともかく。跑之前先把 BJ 装起来。我感觉 BJ 跑挺快，是吧？BJ 不用带着跑，可能是怕被路人发现，严谨一点啊。又回到活动室了。また出てきてる。你就不会好好待着是吧？閉じ込めてごめんね BJ。 でもまだ M…あれから結構探し回ったけど、三浦君はどこにもいない。きっと MIB に捕まったんだ。弾幕说五一区说是研究某国外星人的啊啊，某国研究外星人的啊，是之前说那个小说里的吧？说是我在五一区研究外星人。MIB BJ のゆきちゃん。这边应该不是思考啊，我感觉，估计又要带 BJ 走，我猜的。研究笔记不见了，这次互动有不一样啊。我的研究笔记啊，在这儿。宇宙人のどこにあった？今日の授業中書いて。そうだ、視聴覚室に持ってった。带到多媒体教室。那我估计就是要去拿了。宇宙誰かに見られたら大変だ。哎，不是自己写的啊，是哎，我把它倒上去了。是外星人 BJ 的记录。他这个地方翻译的有点奇异啊，是这个 BJ 他自己写的，还是说南大金奶写的关于 BJ 的记录？有点小奇异。其实现实也是感觉是捏他，嗯，哎，他这个奇异就整得我有点难受啊。
整得我自己像个奇异博士似的。又有你们天天就搁这附近找也找不着人在这巡逻是吧，永远永远不换地儿啊，永永远远的不换地儿。我站在这个柱子后面应该发现不了我。哎，去北校舍拿笔记。你别说了，他就过来了，我头他这看不见，瞎的是吧。他这边思考的时候，那个黑衣人已经往回走了，看不见。見つかってよかった。ミノミ隊員、これからは最高機密が漏れないよう厳重に監視。監視。自己给自己下命令。気をつけるであります。BJ都看不下去了，赶紧走吧。わかってる。ゲートでしょ。无法识别的信号正向这里逼近啊！预测危险率极高，要赶快离开才行。哎，这哟，这不会是那个厕所事件的来源吧？他说不是。哦哟，结果没打中，马枪了是吧？哎，那我就往你怀里冲呢。哎呀，哦，然后我就被打起了，行吧。啊，再来一次啊！冲冲冲冲冲冲！你还能跑得过我一个体育的？啊，这个，我就是叛逆是吧？大家也知道。先看一下会怎么样啊？就是会死。BJ 说是不是兔美，那是仿照他做的人形机器人。哦，果然不是同一个，但竟然是人形机器人。是死胡同，无路可逃了。好家伙，啊，找个地方躲起来呗，在厕所里那隔间找躲起来，应该不是思考啊。我可以出去，但是我觉得应该不是出去，可这边又没有任何可以互动的东西啊。BJ 说没办法，你看这已经贴边走了，没有任何可以互动了，只能选择出去了。啊，已经这么近了怎么办？那肯定是藏起来呀。哦，这边我得看一下门啊，就可以选择了，之前我来是没有的。啊，你这个机器人还会说话。人工智能是吧，毕竟 BJ 都会说话。哦，这不是华生吗？既然发现了426，就不能视若无睹了。哦，原来你也有身份。然后426是什么东西啊，新的信息啊，这个好像应该挺关键的。无论你有什么企图，我都不能继续让你肆意妄为了。然后兔美说你是谁，然后他说问得好，你给我记好了，我只是一个路过的华生。你似乎将我视为眼中钉，但你知道那些都是景甜胡说的吗？可你确实造成了无数人的牺牲，我要在此将你破坏。好，兔美的破坏者，明明是他机啊，所以说这个华生也是个仿生人。我在力量更占上风，好像还是这个力量型啊。哦呦，啊，我确实快到极限了。那看来他这个机能不太行了，我就怕到时候兔美来一句，哼，是和我相同类型的替身的。哦呦，
奶奶这个表情好害怕。好像有一方打赢了。なんだろう、静かになった。确实，弹幕说为什么不放出美少女打架的画面？确实，为什么不放出来？我也想看女人打架。哦哟，这直接给他打的机械都暴露在外面了。你扒哪儿皮肤不好？你非扒关键部位是吧？玉玉さん、玉玉小姐，玉玉。どうして玉尾さんが？玉都等等一下，等一下，我有点乱。他们现在是什么？是哪个时代？好像是85年是吧？所以说十郎和不对呀、啊，这个玉玉不是我想的那个玉玉吗？玉玉不是安部十郎的奶奶吗？对吧？只能说是，可能是不是我想的那个玉婿啊？他如果是安部玉婿的话，这个是机器人，对，我知道这个是机器人，那他为什么叫玉婿？可能只是聪明吧。我第一反应就是愣住了，就是我觉得他是，你看，哦，是仿造安部玉婿知道的，那没事。着急了。他是我叫来的，不过从几十秒前开始就无法识别了。哦，就是 BJ 叫来的救兵是吧，把这个安部玉绪的仿造机器人叫过来，把兔美给打趴了。那我很有理由怀疑打趴的这个人其实才是安部玉绪。真的，这机器人和兔美一模一样。你要知道机器人的数据传输对吧，是很恐怖的呀，因为兔美这个身体不是不行了吗？没准赢的是这里面的 AI， 懂吧？就他们俩在脑子里面打了一架，然后这个 AI 把这个身体夺舍了。没想到你也在这儿，三浦，谁是三浦 ？BJ 嘛 ，BJ 原本是三浦嘛，但是他没说三浦是什么。好 ，BJ 发现了，你们替换了身体。哎呀 ，BJ 被搞了。哎呀，我跑了。哎，他并不打算搞我。BJ， どうしたの？壊れてはいない。私が守ってみせる。我要保护 BJ。干啥？干嘛？啊，我的目标是你啊，奶奶真奶啊！你是那些破坏城市的怪物们的新的命令者，而从现在起，你的命令将只属于我。嗯、啊，这个句式好怪啊！你的命令将只属于我。好、啊，你是来找主人的，那你就找对人了。我特别，哎呦。哎，楠楠进来好像失忆了。他这个枪那个射击效果和之前那个叫什么呀？药师四会的那个枪的射击效果差不多，我猜可能是同样效果的枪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楠楠进来他现在也记不清发生什么了，对吧？他记不清被射击的前后发生的事情了。之前说那个魔法枪说射了人之后，就是我记得是当时药师四会射那个香灯连野之后说跑就完事了，他不会记着的，对吧？所以我估计都是同样类型的枪，他肯定有什么作用，就现在作用还不知道。走吧，射到脸上了。哎呀，好色，好痛。还可以继续哎，那就继续咯。哦，不对，我看时间差不多了，先断个录像吧。